因为这个要靠洗不掉，因为这个污渍太严重了。哦，通常我们就会稍微重点的把它。羽绒外套袖口顽强污渍怎么清？洗衣达人教战，先用洗碗精水简单沾湿，静置10分钟，再用肥皂水拿刷子刷过，左右袖口一比，明显不一样了。有没有？啊，现在就变成，其实它是全然都干净。羽绒外套千万别整件直接丢洗衣机，要先局部清洁。但有些方法要注意，像是有人会用酒精来喷。酒精破坏性强，没拿捏好时间，就容易让衣服褪色。还有网络说的使用洗衣网，达人也说没有必要，因为不是蕾丝或是毛衣容易脱线，用洗衣网只会降低洗净力。其实羽绒衣最怕温度，水温不要超过60度以上，以免破坏材质。还要注意洗完后羽绒衣要有这个步骤：那个羽绒牌打开来，那正常这样打的过程是会有4层开，那4层开之后你就再挂第2次。第2次一样，再2、3天再打第2次，原则上它就会正常的羽绒衣了。对，达人自制水管拍，重复来回拍打，看看洗完后的羽绒衣有一块一块突出物，这就是里面的绒毛结球结块。如果家里面有烘干机，也可以像老板一样放一个玩偶，或是放几颗网球，发挥拍打作用。除了羽绒衣外，不少人肯定都有 Gore-Tex 外套，才是真正的 Gore-Tex 的，而不是人家讲的上面一个什么就是 Gore-Tex 是一个布，其实就是一个布粘在布上面，它事实上是一个白色的东西。Gore-Tex 外套讲求防风防水，还能排汗，清洗上和羽绒衣大同小异，只要注意别用洗衣粉，因为会堵住 Gore-Tex 气孔，降低排汗作用。御寒外套常久穿不洗，但要洗也要用对方法。3立新闻严安群清报道。